春天咳嗽老不好，两个穴位揉一揉，随时随地都能做，而且1分钱都不用花。第一个就是天突穴，它位于我们胸骨上窝的中央，平常呢可以用我们的手指去按或者是捏，轻揉10到15秒，因为它能够宣肺止咳、降逆止呕，还有化痰散结的作用。第二就是离际穴，它位于我们大拇指的外侧，拇指根部和掌骨中间连线的中点，平常呢可以用大拇指进行点揉，直到有酸胀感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穴位呢，它能够清肺泻热，具有利咽止痛的功效。你们都记住了吗？